还记得大明湖畔的夏、乙、荷吗？七月济南，大明湖畔，上万朵荷花于明湖南岸次第盛开，于河柳相映间寻找乾隆邂逅夏家与荷的地方。成画舫寻知李清照的足迹，兴尽晚回舟，误入藕花深处。所谓四面荷花三面柳，济南的夏天才算真正完整。要不要来济南和我一起赏荷呀？下载闪电新闻，观看更多精彩视频。